大家好，我是14N。好，我们现在呢要骑重机哦出去逛哦。那今天的目标是去看一部电影，迪士尼的卡通片。啊，名称呢我忘记了，反正看预告好像还可以。听说是迪士尼近期做的画质很不错的。那其实我会看迪士尼影片的东西啊，不一定是因为它是卡通哦，是小朋友喜欢，所以我就会拒绝哦。可能多多少还是看个电影会考虑到一些其他的部分啊，像是比如说它的配乐哦，可能是很棒的，迪士尼的配乐的都超棒的。然后像是配音也有可能。啊，这次去看的话，因为这个时段，等下去的话时段是，中文配音啦，那算了，就中文配音。我比较喜欢照原定的外文配音。好啊，并不是崇洋媚外，是因为外文的配音，它大部分都是国际间各个国家都是那个版本嘛。那我想，它如果都是这个版本，它应该会比较认真的做，而且找的配音可能会比较标准的配音之类的，或是有特色的配音。是在屏东总是。交通不会让你感到失望。晚上看Toyota的方向灯就还 OK 啊，白天看老大通。反正看 Toyota 车现在新型的，感觉那个几个 LED 就要当方向灯，我觉得亮度真不够。晚上看是还可以，然后被他拖到红灯了。这每一集关注这个路口，其实有时候我们看这路口，其实也不一定有设置的必要。你看横向，只要横向的车很少，那其他绕到下一个路口。两个路口合一，它右转，像现在这边右转呢、啊，右转之后，然后它到前一个路口再左转回来，再回转回来也可以啊，不一定一定要设个红绿灯，也不是什么旁边有住家，就是只是一些农村，那些农田的联络道啊之类的，这台到底要怎么走？啊，幽魂真的是大乌龟啊，0603是大乌龟。那个左边那台 BMW 我觉得也是很袅袅的呢。他没有把握，说红绿灯还没到就慢刹车，左边这台反死，超他了。下个路口那边会有一个限速50的，那右边那个带团的，干你啊！看一下路好不好？他闪右边还不顾左边，我早提早就闪了。在边地边，啊，对对对，不然就提早刹车嘛。他那个后轮都 ABS 做动力。起步的车要不让主线到了，然后主线到了，那阿伯他如果真的要让，好那就让吧，啊不是，他又是这样继续滑了，请假期，他滑算不打紧嘛，你要滑就滑嘛，然后到我这车道里面来。不好意思啊，在这个
充满奇迹的道路上，总是会充满了我的脏话。绿灯啊，前面这台慢慢吞吞啊，那台那个银色的厢型车，不是这台亚瑞斯，前面那更前面那一台绿灯还在，好像孤立嘞。现在是绿灯哦，然后被这两台拖到变红灯了。要红灯了，你看，这边有一堆逆向三台呀、啊，这样转对吗？这样转对吗？阿伯啊，你删贴，赶快啊，赶快走啊！再来就是乱停车的恶状。因为是机车停车格，然后有些汽车就是塞在，又硬要塞在那门口啊。然后左边这个就停车收费停车格呢，有的不停啊，硬要塞在人家这个门口啊。明明看右边就再有机车，你要想人家机车也要怎么出去啊。好了，聊到这边，各位拜拜啦。